点左右，两名男子开着小货车来到嘉义配天宫旁空地，驾驶下车左顾右盼，接着倒车偷走堆放在角落的木柴。因为这木柴来头可不小，是有百年历史的妈祖庙梁柱。结果说巧不巧，窃贼刚偷走梁柱，隔天就自撞出车祸，右侧车头严重受损，随后又接到警方的到案通知。他因为正在新建公寮啊，见到天宫公旁边的珍贵木材啊，想说以此当作梁柱啊。可以保平安啊。犯下窃案的陈姓嫌犯向警方供称，因为觉得庙里的梁柱有妈祖加持可以保平安，才想偷走作为公寮建材，后来发现上头有烧焦痕迹，就随意丢弃在北港西边，没想到当天晚上就出车祸。陈嫌啊，本来把木材丢弃之后啊，车子发生车祸啊，自行擦撞到旁边车辆啊，所以他觉得很诡异。梁柱遭窃的嘉义埔子配天宫，因为102年大殿失火严重受损，经过4年整修，近期才准备重启庙门，却碰上窃贼闯空门。现在猛料哈，对妈祖火一天瓦大瓦当啊哈啊，这个小小来个给照料哈，伊当天哈可能都感受到妈祖火的影响。庙方人员认为是妈祖显灵，事后两名窃贼也觉得良心不安，特别请求警方陪同到妈祖庙上香致歉。而失窃的梁柱顺利被找回来，也让承办员警觉得似乎有股无形之力暗中协助。记者侯国文嘉义报道。